当你以为全球经济的命脉依然是穿梭在中东波斯湾的庞大油轮时，伊朗军方已经悄悄把瞄准镜对准了深埋在海底的光缆。他们正向全世界释放出一个极其危险且极具颠覆性的信号，要在霍尔木兹海峡这个全球著名的能源咽喉，给全球互联网立起一道史无前例的电子收费闸门。我们在新加坡、东京或者伦敦高度依赖的跨国金融结算系统，比如你每天高频刷新的海外资讯，它们底层的物理基建并不是天上的马斯克星链或者高大上的卫星网络，而是 99% 都埋在深海，没有任何武装保护，甚至只有一根水管粗细的脆弱电缆。我们一直理所当然地认为，互联网是免费的全球工地，是自由流动的数字海洋。但如果这片工地不再安全，而是变成可以被主权国家随意征税、勒索，甚至随时切断的地缘政治筹码，全球数字经济的底座还能稳如泰山吗？想象一下，当信息的高速公路突然设立了武装收费站，当数据的流动不再由算法决定，而是由枪炮决定，这不仅是商业规则的崩塌，更是国际秩序的重构。长期以来，我们对中东地缘博弈的关注点大多停留在能源安全和地缘冲突上。全球大约2到3成的石油必须通过霍尔木兹海峡运往世界各地，但在今天，这条最窄处只有39公里的水道，不仅是油轮的生命线，更是连接亚洲与欧洲核心数据流量的数字动脉。2024年早些时候爆发的红海危机，其实已经给全球数字网络做了一次非常真实的极端压力测试。当时多条途经红海的海底电缆，包括连接亚欧非的关键线缆受损，导致亚欧之间大量互联网流量被迫中断，或者不得不在极度拥挤的带宽下绕行非洲好望角。这向世界证明了一个残酷的现实：海底电缆不仅是通信工具，更是现代地缘冲突中最脆弱的软肋。更棘手的是，在冲突区域，传统的电缆维修船根本不敢进入交战海域进行抢修，导致网络瘫痪的时间被无限拉长。在这样的背景下，伊朗海军近期频繁进行的水下侦测与电子战演习，明确传递出一个信号：他们不仅有设立数据收费站的战略意图，更具备在深海实施物理干扰的技术储备。伊朗拥有基洛级常规动力潜艇，以及大量适合在浅海水域活动的微型潜艇和深海无人潜航器。当一条承载着万亿级金融交易的光缆面对这些水下暗器时，它的防御力几乎为零。为什么伊朗这次的威慑信号不是发给美国政府或者其他北约国家的军方，而是直接指向了全球科技巨头？过去10几年，为了追求更低的延迟、更庞大的带宽以及对数据的绝对控制权， Meta、谷歌、微软和亚马逊等大型科技企业已经逐渐取代了传统的国家级电信运营商，成为跨洋海底电缆最大的投资者和实际拥有者。目前全球新建的海底电缆中，有超过一半是由这几家硅谷巨头主导铺设的。现代数字经济看似是一个去中心化的云端网络，但它的物理基础设施却极度集中在少数几家商业公司手中。当这些非国家行为体面对一个主权国家的武力威慑时，他们的结构性软肋彻底暴露无遗。科技巨头拥有富可敌国的现金流，拥有全球顶尖的算法和最聪明的大脑，但他们没有海军，无法派出一艘驱逐舰或者核潜艇去波斯湾为自己的扑缆船和维修船护航。如果伊朗真的出台强制性的海峡数据通行费，这些跨国企业将立刻陷入进退维谷的绝境。一方面，向伊朗支付这笔所谓的过路费将直接触发美国财政部和西方国家严厉的金融制裁红线；另一方面，如果拒绝付费，则可能面临电缆被物理切断、全球核心云服务大面积瘫痪的灾难性后果。一旦服务中断，企业客户的索赔和随之而来的股价暴跌，同样是这些巨头无法承受的生命之重。
巨头们的困境仅仅是这场危机的表象，更深层的威胁在于，数字基建正在成为一种全新的地缘武器。如果我们把视野拉远，跳出中东这片海域，就会发现伊朗的策略并非孤立事件，而是全球地缘政治全面进入灰色地带战争的典型缩影。回想一下欧洲的北溪天然气管道海底爆炸案，以及近年来台湾海峡周边，特别是马祖列岛附近民用电缆频繁被挖沙船切断的真实事件，这些案例都在反复验证一个残酷的逻辑：在现代非对称博弈中，破坏民用关键基础设施所带来的战略威慑力，往往比直接的军事冲突更有效，成本更低，也更难以防范。伊朗将目标锁定在海底电缆，标志着大国博弈的筹码从传统的能源封锁正式升级为数字基建劫持。在海底几千米深处切断一根只有水管粗细的光缆，行动成本极低，而且极难在国际法上界定责任。你很难证明这是一次国家主导的蓄意破坏，还是一次商船走锚、拖网渔船作业失误带来的意外事故，但它造成的破坏力却是系统性且毁灭性的。根据相关金融机构的估算，关键跨洋电缆一旦中断，每日造成的直接经济损失高达数十亿美元。对于像新加坡、香港这样高度依赖全球连通性的亚太数据与金融枢纽而言，网络延迟绝不仅仅是普通人看视频卡顿或者网页加载慢了几秒的问题。在量化交易和高频交易主导的现代金融市场里，哪怕是几十毫秒的延迟增加，都可能导致原本的套利策略彻底失效，引发金融交易的剧烈动荡，甚至系统性崩盘。同时，跨国制造业的实时供应链调度、国际贸易的清算结算，甚至跨国航班的调度系统，都会因为数据拥堵而被迫暂停。这种不对称的打击方式意味着防守方需要付出100倍甚至1000倍于攻击方的成本来维持网络存活。当数字封锁成为一种常态化的威慑手段，全球经济体系的脆弱性被彻底放大。面对这种防不胜防的物理威胁，亚太地区的经济体又该如何自处？当数据流通的成本不再由光纤技术的进步和摩尔定律决定，而是由海峡里游弋的军舰数量，甚至是水下潜航器的威胁程度决定时，互联网作为全球工地自由共享的黄金时代，或许已经画上了冰冷的句号。未来，我们极有可能看到全球关键数字基建进入一个需要武装护航的新时代，就像当年为了应对海盗而组建的亚丁湾护航编队一样，未来的大国海军可能需要专门分出兵力，为铺设和维修海底电缆的商船提供全天候的军事保护。作为亚太地区最重要的数据与金融节点之一，新加坡的繁荣高度依赖于全球网络的畅通无阻和绝对稳定。面对这种不可预测且极具破坏力的数字地缘风险，如何构建多重路由备份，比如铺设绕过中东高危海域的新型海缆，横跨太平洋直接连接北美大陆，或者大力发展低轨卫星通信网络作为关键时刻的紧急备份，提升国家级的连接韧性，将是所有亚太经济体必须面对的紧迫战略课题。从互联互通走向物理层面的阵营化割裂，这可能是未来10年最大的黑天鹅。如果你觉得这期内容为你提供了新的视角，打破了信息茧房，请订阅频道并打开小铃铛。我们下期继续分析，不见不散。